别被新闻骗了。全球首艘 AI 货船在新加坡海域测试，根本不是为了什么炫酷的技术愿景，这是一场被逼到悬崖边上的港口保卫战。当所有人都在惊叹无人驾驶技术如何改变海运时，你可能不知道，马六甲海峡的咽喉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替代危机。今天我们硬核拆解，凭什么又是新加坡？这艘没有船长的船，究竟要替狮城守住什么？它背后隐藏的，其实是新加坡面对周边国家疯狂基建围堵时打出的一张生死底牌。如果你也生活在新加坡，或者关心这里的未来，接下来的真相可能会颠覆你的认知。新加坡的危机感其实早就写在了每一天的吞吐量数据里。虽然我们依然是全球最大的中转枢纽，但如果看绝对吞吐量，上海港已经连续10多年霸榜第一，把距离越拉越大。但真正让狮城如坐针毡的，还不是远方的巨头，而是周边的截湖计划。从泰国酝酿多年的路桥项目，到马来西亚不断扩建的巴生港和东海岸铁路，每一个超级基建都在向全球资本传递同一个信号，那就是绕开马六甲，绕开新加坡。我们的地理红利正在肉眼可见的贬值。过去那种靠着老天爷赏饭吃，坐收过路费的模式，已经走到了尽头。如果只靠传统的装卸效率，新加坡的护城河迟早被填平。试想一下，当必经之路变成了一个可选项，甚至是一个更贵的选项时，新加坡该拿什么留住全球的资本和货轮？这不仅仅是经济问题，更是生存问题。既然地理位置的唯一性正在被打破，新加坡就必须创造一种新的唯一性。答案就是把港口从一个物理节点彻底变成一个竞争对手无法剥离的数字大脑。而这艘正在测试的 AI 货船就是这个数字大脑伸向大洋深处的神经末梢。那它到底是怎么运作的？我们来硬核拆解一下这艘 AI 货船的底层逻辑。千万不要以为它只是装了几个高清摄像头，能自动避开礁石那么简单。在顶尖航运巨头眼里，这艘船本质上是一个移动的数据堡垒。传统货船靠港，说白了就是一个充满不确定性的盲盒。天气突变，引航员调度冲突，泊位没腾出来，任何一个环节卡住，货船就只能在锚地干等。你要知道，对于那些远洋巨轮来说，等待的每一小时都是真金白银的燃烧，是供应链成本的急剧飙升。而 AI 货船的核心技术叫船岸协同。当这艘船距离新加坡还有几百海里，甚至还在公海上航行时，它的系统就已经和新加坡港口的超级大脑完成了数百次高频的数据握手。航速多少？吃水多深？当下的洋流风向，甚至港口泊位的空闲状态，全部通过算法进行毫秒级的实时演算。它的预计到达时间不再是过去那种粗略的估算，而是精准到分钟的确定性承诺。当船只缓缓驶入泊位时，岸上的无人 AGV 小车和自动化吊桥已经提前3分钟在指定位置待命了。没有人工沟通的延迟，没有排队抛锚的浪费，甚至连通关文件都在航行中由区块链瞬间秒批。新加坡在这里测试的根本不是一艘孤立的船，而是一套让全球供应链摩擦力直接降为0的数字标准。你想想看，当那些精打细算的航运巨头习惯了这种极致的丝滑的运转效率，每年能省下几百万美元的燃油和治港成本，他们还会愿意去周边那些依然靠对讲机扯皮、靠人工调度的传统港口吗？要知道，现代供应链最害怕的不是距离，而是不可控的延迟。周边国家可以花大价钱买最先进的起重机，可以挖更深的水道，但他们解决不了人工作业带来的协同损耗。新加坡正是看准了这条缝隙，用物联网、5G 和计算机视觉，把整个港口变成了一台精密的超级计算机。这艘 AI 货船就是插入这台计算机最完美的一块芯片。这就是用极致的数字效率死死锁住大客户。但如果你觉得这就足够了，那就太低估狮城的战略眼光了。这艘船仅仅是个开始。如果你觉得一艘 AI 货船就能拯救新加坡，那就太低估狮城的战略野心了。这艘船只是新加坡终极阳谋里的一块小小拼图，真正的底牌是正在我国西部填海造陆，耗资数百亿新币打造的大士港。按照国家规划，到2040年，大士港将整合现有所有码头的业务，成为全球最大的全自动化超级港口，年吞吐量将达到恐怖的6500万标准箱，几乎是目前吞吐量的2倍。这不仅仅是规模的物理扩张，
而是维度的彻底碾压。大石港从设计之初的第一张图纸开始，就是为 AI 货船、无人机配送和全自动物流链量身定制的。这正是新加坡对周边竞争对手发动的降维打击。你可以砸钱建更大的码头，你可以联合外资挖通克拉地峡，你甚至可以给出极其低廉的停泊费来打价格战，但是你绝对无法在3-5年内复制出一套经过千万次 AI 演算、容错率极低，并且已经与全球各大航运巨头底层数据深度绑定的数字生态系统。新加坡的算盘打得很精，把港口竞争的门槛从过去谁的地理位置好、谁的劳动力便宜的资金密集型游戏，直接拉高到了谁的算法更强、谁的数据更通透的技术密集型壁垒。通过大石港和 AI 货船的深度捆绑，新加坡正在做一件前无古人的事，那就是用算法重塑地理。只要这套数字护城河挖得足够深，马六甲海峡的物理咽喉就算真的不再是唯一，新加坡依然会是全球供应链上那个绝对不可替代的超级节点。别人抢走的是航道，而新加坡留下的是整个航运网络的大脑。想象一下未来的场景，一艘满载货物的无人货轮从欧洲驶来，全程由 AI 驾驶。进入大石港海域后，港口大脑直接接管，自动化岸桥像抓娃娃机一样精准抓取集装箱，直接放在底下的无人驾驶 AGV 上，然后无缝转运到智能堆场，甚至直接对接樟宜机场的航空货运枢纽。整个过程没有任何人工干预，效率极高且永不停歇。这种海空联运的极致闭环，才是大石港最可怕的威慑力。周边国家想要追赶，面临的不再是买几台设备的问题，而是整个国家数字化基础设施的全面落后。这就是新加坡的阳谋，用几十年的长远规划和千亿级的投入，买一个国家在未来50年的绝对安全感。纵观历史，你会发现新加坡的每一次技术跃进，背后都是对失去价值的极度恐惧。我们没有广阔的腹地，没有丰富的自然资源，甚至连喝的水都需要进口。这种刻在骨子里的地缘焦虑，逼出了一个信奉偏执狂才能生存的超级枢纽。AI 货船和大石港就是师承对抗地缘宿命的终极武器。但在这里，我想留下一个巨大的悬念：在宏大的地缘政治变局和全球供应链加速重构的今天，纯粹的科技与效率壁垒，真的能帮新加坡永远守住王座吗？你觉得算法最终能战胜地理吗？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真实想法，我们一起探讨。如果你想看透更多关于新加坡、关于全球商业与科技底层的硬核逻辑，记得订阅狮城社区百事通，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每一次的深度拆解。我们下期见。